好，在这个影片里面，我们先来谈一下统计学。我们过去所学到的商用统计学的一些统计量，如何应用在我们的财务管理，甚至在国际财务管理上面。那，这是数据，我们要透过一些图形来帮助我们去理解。所以这个讲师主要讲图形跟我们数据之间的连接。那当然了，主要在做一些国际财务管理或者是投资组合的一些应用。第一个，我们看一下，你可以把这四个标的，可以是这种跨国投资的标的，或者是四个国家 ETF，或者是不同的投资标的，不仅是股票，可以用债券、股票、黄金等等。通常我们提前是就来看它的走势图，因为它是跟时间有关。画出来的图是这样子，等一下我们再把它移动它一下。好，这个图里面呢，大家可以看到一个现象是，有一只很高，那是和泰车，还有三只，那感觉中间不见了。好，中间跟东宇好像叠在一起，这是因为我们的图的视觉都被和泰哲抓走了，因为它是高价位。那我整体来看一下它好像的变化，中间有很多起伏，那好像没什么变化。我们把这个拿掉的话，就可以把中钢跑出来了。可是它的标的也还是所谓的牛皮图，没什么会动。统一呢是有上升的趋势的，中间也是高高低低起伏。那我们再把它还原。我们现在呢，就画一个叫做双轴图。我们取的是时间数的格式，当做负这个负坐标轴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出，这个局部放大和台车，那高高低低起起伏伏。那当然，这个图因为相关，这个位阶啊。所以一般而言，价格通常不是我们主要研究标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财务管理呢，主要研究的是报酬率。那大家知道报酬率就是四号卖掉股票，减掉三号买进，除以三号。他意思是说，我们财务管理讲说，我们今天买，明天卖，不考虑到交易成本，所以也没有税的，还没有证交税、证手税的问题，所以呢，就是所谓的单期模式，或者是 buy 买进来 and hold 持有，然后再 sell，就是每天每天都做这样的一个重复动作。我今天买进，明天卖出，然后到了明天以后买进，然后后天卖出，就是一买一卖，一买一卖，一买一卖。好，这是我们修的做法，所以报酬率是这样子的。好，拉过来，那就 OK。好，这是报酬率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按它滑鼠的最右下端有十字架出来，按两下就帮我们做完报酬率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报酬率的图，这一笔要把它删掉，记得最后一笔，因为大家看一下，最后一笔的卖的价格不是零，也是空，它是 missing，因为没有资料。就像说今天的报酬率我还不知道。因为我明天没有卖掉，明天还没有到来，所以我们通常会把最后一笔拿掉。所以呢，我有五个交易日，只有四个报酬率，五个交易日只有四个报酬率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剩下245个。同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走势图，它的走势图就比较特别了哦。走势图，
对不起，因为我好，我们现在是指股票嘛，我现在要把它放大一点。好，这个图形里面它感觉它围绕着零，是围绕着零吗？长期零就是一个没有什么变化，那长期的趋势。所以我们通常这240个交易里面，我们比较关心的是它的平均数，它到底一个平长期的平均。所以呢，我们通常比较关心是这样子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日平均报酬率，日的平均报酬率。好，所以我们看统一的平均，统一是这一只。好，它记得到26，总共240个交易日。好，我看一下是不是。我们到了246点嘛，246点，然后呢，前面一天，所以245天，245天，所以这是报酬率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平均报酬率，这负，这是日报酬率。那我们习惯上面有时候会把它年化，年平均报酬率。那是日，刚刚讲我们的交易日是多少？如果我们的交易日是250天，我们就用250天。我们的交易日是246，就246。假设一年平均而言250天，所以它的日报酬率变成年报酬率。好，这年报酬率。所以呢，平均而言呢，统一是一个成长。如果刚刚讲在股价是一个长期趋势的往上走，所以这是年的报酬率，好，年化。所以这个图形里面看不出年报酬率，可是你可以想象它就落在中间一个位置。第一个我们要想要知道是说，大家看到这图，它叫做随着时间变动的报酬率振幅。你看到，你觉得哪个振幅比较大？振幅。灰色好像看不到道，好，蓝色、灰色还有红、橘色，好像橘色也看不到，东也看不到道，可是中影这边有，右边就比较少。如果我们把黄色拿掉的话，感觉蓝色比较大，其实是棕色，灰色是最小。我的酒拿到灰色去了，好，把蓝色拿掉。灰色跟橘色，所以呢，橘色比较大，灰色比较小。好，我们再还原。所以呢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要看的就是说。在图形上面，这种图形是大家可以看到，有像类似过以前我们学到的叫振幅。这个振幅呢，代表就刚刚讲的，它我们用什么统计量来捕捉？那振幅你可以把它想象就是一个风险。风险呢，在统计上用什么来捕捉？报酬率的风险，就是所谓的标准差。所以呢，日风险就是。标准差，好不好？一样的，我们用什么？我们用这个，好不好？好，标准差计算值根据提供作为引数的每个母数。好，假设
用这个，当然有人会用 S， 它叫样本，因为我们假设是样本来的，这两个差距不大，因为我们的是200多笔，所以基本上 n 减一跟 n 没有什么多大差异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看一下统一到26，好，这是所谓的风险。样板百分百分比，这是日风险，算出来是统一比较大，其实是和台车。然后呢，东元市值中杆最低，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政府里面的，来看一下最大是谁？感觉蓝色跟黄色旗鼓相当。橘色是比较小一点，然后灰色好像被盖过去了，所以呢，这种风险就相当于什么政府的概念，所以我们会把它年化。年风险，或是年化，变成一年。投资一年的话，所以我们通常就是开根号250个交易日，假设你看有246没有关系。好，这是一年的风险这么大。好，这是年化的风险。所以呢，这边的重要资讯是这一个，这叫风险的概念。风险在财务上的表达就是七上八下、不确定、甚至不起、离散。那以统计上面的标准差来衡量。好，所以很重要的资讯就是这个。这个图还带有另外一个含义。我们常常讲说，我们的金融资产会联动。什么叫联动？所谓联动的意思就是同方向变动。所以，然后把一些拿掉，把这个中杠。我们先把那个蓝色拿掉了，好，统一拿掉。然后我们再把橘色拿掉。我们来看一下中钢跟和台车，它是不是联动，同方向变动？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坐标轴拉长一点。是不是同方向变动？所谓同方向变动，意思是说，同方向变动意思是说，他们要么像这个就同方向变动，到往上涨，往上涨。往下跌，往下跌，往上涨，这叫同方向。另外一个叫反方向，我们看一下哪边有反方向的这个，它往上走，它往上走，往下走，还有这边，往上走，往下走，不大明显，有的幅度很小，像是往上。然后它有一整天都是这样的一个报酬率，同方向，这边有反方向没有？181，黄色往下，这个灰色往上，所以这边差不多，那有的是一点点看不出来，
所以这也是一种联动关系。另外一种联动关系呢，我们用什么图？用散布图。好，Y 轴是在后面，是和它一侧。好，Y 轴是和它一侧。好，那这个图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因为它刻度不大一样。那我们为了让它刻度一样的话，就是6%嘛，是-10%，所以-10%，6%，所以我们把它的坐标轴固定到6%去。我们希望是说它的图形像，我们希望它刻度一样，意思是说它们单位一样，这样比较容易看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它们呈现的图哪个走势？那基本上我们用平均数好不好？中杆跟汽车几乎都等于零。那我们会这样做，我们画我的统计学教学的时候，我说画两个十字架，画一个直视架，两条线。画两条线，那我们用红色来代表。好，另外一条直线是直的。我们要想知道说，到底，因为它很接近零，所以我就把它画在零上面。所以呢，我教统计学的时候是，我们看这十字架里面点大部分是落在哪里，以及它的构成的长方形面积，代表它们同方向变动的程度。感觉落在的是第一象限跟第三象限的点比较多。好，我们再来把这点弄小一点。我要把它点标记，好，用键把它变成小一点，我是动到它。好，大家看看，好，这样点的是散布图，点，每个点代表就是两只股票。是不是同方向变动？那我们刚刚看的是走势，这边看的是点，所以我们统计上面呢，对应的统计上面呢，跟它来做了有哪些东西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对它来做的东西就是，我再把它重一次。要给它一个名字，叫做统计上面叫做变异数、共变数。这是变异数、共变数。好，我们把一样扣过来。我们把它变异数、共变数放上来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的是插入里面有一个叫做资料，里面有个资料分析，里面有一个叫做共变数。好，我们资料里面把原子资料叫出来。好，先等一下，先把图移开一下，因为我做不到变数。这是这四只，
这里然后到26，然后主栏就是这个是指股票，第一个是标签，我把它换为。下一次。我这边跑掉了，那没有跑掉，是这个数字上会跑掉了。真的跑掉了。那在这里，等一下吧，全部去掉用，应该在，我还在图形里面。我现在用的是资料里面的资料分析共变数，所以我现在取的是没有问题。F 到 I 246，然后阻拦，我现在把结果存在这边来。共变数输算，我先按确定。确定，好，那我先把这个删除掉。我的滑鼠有点，好，大家看一下呢，这一什么意思？这个一叫做。科学记号，啊，它叫数值。那我们现在已经变几位了？对角线就是变异数。对角线，我们叫做共变数。这叫变异数、共变数。可是这个值我们看不出大小，对角线值可以知道。对角线看谁比较大，统一跟和泰彻，和泰彻比较大，它是81，它是89，统一是89，和泰彻是81，因为在这件事它比较大，统一相对比较大。刚刚那个散布那个这个图。是蓝色比黄色剧烈，啊，政府是统一比和泰彻大，因为这两个，那因为灰色哈，代表是同一次，所以我把它弄比较粗一点，好，所以灰色，那么呢，我们把它。开根号以后叫标准差，所以这个开根号，这叫开根号，我们都把它去少一点，记得是灰色的哦。对角线，那我们都把它取消一点。好了，所以上面那个单位呢，我们看不出它的程度。它有单位没有错，我们可以看相对大小，可以。越大当然灰色越大是参差不齐，没有错，它是同义词，灰色是同义词，一个是开根号，所以呢，底下的呢越大代表风险越高，参差不齐越严重，只是这样子而已。那联动关系呢？联动关系从黄色看不出来，它叫共变数，所以我们通常会把它。改成相关系数，
那相关系数呢，一样我把它扣过来。基本上呢，基本上呢，我们要把它变对角线是一，前后转换，统计上面转换，所以我们现在这橘色对应的是上面的橘色。对应上面的这，好，所以我们是怎样？注意看啊，还是好，颜色要一样好了。好，它是上面的土黄色，除上 SQRT 也是开根号的意思，两个灰色相乘，就交叉的那两个。这个的交叉是谁？这个蓝色的交叉是他乘上他，这样子，题要弄出来，是 H2 对，乘上 U4。这是这个地方。除以 SQRT，它乘上这个是这个橘色相对位置，它T3 U4 这个位置，除上它的交叉这个格子，它除上。好，双向双向谁比较大？它最大，它的联动关系比较强，中杆跟合台秤，中杆跟合台秤。好，所以这是我们看到的。所以联动的话呢，我们通常，会用相关系数来表达它们的强度，共变数是可以，可是共变数很难比较，因为它们取决于标准差。那可不可以用电脑来做？可以。好，这有相关系数，所以我们要用原始资料。好，26。然后类别在第一组输出范围，我们放在跟它的下方，是做出来一样。好，所以记得这是一个标准化。所以
到底我们用哪一个？应该是用控变数比较好做，还是相关系数比较好做？哪一个会比较好？一般而言哈，我们通常上面的资讯比较多，一般而言，所以我们通常都喜欢用变异数、共变矩阵来做。一般而言是这样子。因为那讯息里面，它的对角线本身就是变异数的概念在里面，标准差的概念在里面。而可共变数呢，就是两个标准差相乘再乘相关系数，所以共变数本身也有相关系数的成分在里面，它可以经过标准化。一般而言呢，相关系数呢。也常用，也常用相关系数，一般人也会。可是，在用相关系数的时候呢，我们通常呢，不会只用相关系数，我会把标准差也纳进来，标准差也纳进来，因为标准差才有办法跟相关系数结合。变成共变数，标准差要跟相关结合，才能够产生共变数。所以上面的讯息是比较完整的，下面的话就要相关系数跟标准差做结合。我们把它变小一下。用百分比，理论上要跟它一样，可是这边有点有差异，应该是要一样。可能跟取小数位是不大一样，因为其他都一样。好，所以通常而言的话，标准差是要跟相关系数结合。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刚刚公式算过了，相关系数是共变数除上两个变异数相乘，开根号当分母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公式。看到，是不是蓝色除以绿色跟紫色相乘开根号？所以资讯上面比较多。好，所以相关系数，或者是共变数等于相关系数乘上两个标准差，就这样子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在这一个讲次里面介绍了风险的概念，风险表达在哪里，以及联动关系表达在哪里。那因为所有的资讯都会在，不能讲所有啦，主要资讯就在这个地方，报酬率、风险，还有共变数。